简单做这样的回应。好，谢谢护理长的回应。那不知道大家现场有什么样的看法或者意见？来聊一些。我想要请问一下，也是注意要这种过程，就是说为什么不是医务社工在做这样一个个案管理的角色？因为我们有发现他是护理长，可是你知道他清楚整个业内的那个工作流程，而且他扮演得非常好。这就是我们在花莲，我们推就地各管的概念，只是说我们在花莲很强调就地各管的一个精神跟意义跟担任的人员。然后护理长他那一天来报告的时候，我就说，你要不要特别强调这一点？可他今天还是漏掉，所以我故意要问，为什么是护理人员来担任早疗个管员？因为很多人以为早疗的个管中心、早疗个管就是等于社工员，这个是需要被大家来广泛讨论，而且可以澄清。我们事实在这边呈现一个这么资深、这么热心，然后有实务经验的人，他来担任这样一个角色，跟个管社工思维其实有什么不一样？那我们请主席好帮我们分享一下。人家的喜爱接受现场考试跟各位报告哈，我们是4月1号开始，我本来是那个联合门诊那个的负责人，就是对婉婷对督导他们这边的一个窗口。那个案的时段来源都是我排。那有时候我这个人就是这样子哈，当没有个案的时候，我就是会积极赶快去做社区的推销啊，跟他拿发生关系啊。那很多人都知道我们有这个点这么好，你就是要来买我的产品啊。我们会提供一系列一套的服务，健保给付，还有一些什么交通辅助这些。那因为我是一个护理人员那其实我的业务是蛮多的，我不只管早疗，就是管整个那个精神科、儿童精神科这个部分。那刚刚秀妍大姐她提到这个我4月1号已经把我们这个业务早疗这个联合门诊的业务已经移拨给我们的这个院聘的社工师，但是他们有什么任何状况，其实我是在如果以组织架构的体系，我在儿童精神科跟早疗这个部分，我可能是架在我们的这些治疗师的上面所以当他们跟我讲说，会长跟你报告那个某某个案他打电话去跟早疗那个玉妹讲说，超等压抑单量不通，我把它摆了治疗。结果我跟他讲说，那你有没有什么记录给我看一下？你通知他几次？结果我们跟他排1次，你赶快放5，等一下又放秒，第3次又放秒，他都没来。那我就会跟他们讲说，这样的事情我们要回报给那个玉妹他们那个社工，他们知道说，其实我们有跟他安排时段，是他没有来。那其实，在草屯疗院的个案管理师，一律通通都是用护理师，因为你喜欢爱操吗？我相信在医疗工作伙伴里面护理师还是医师的最爱，我不知道，在草屯疗院是这样子护理师还是医师的最爱，不管医师是男的还是女的，尤其我们陈君主任，他觉得护理师像一块海绵，你丢给他什么，他愿意学，他愿意做，他愿意承担责任。所以在草屯疗院，不管你是忧郁症的个案，管理师一样是护理师，然后身心门诊老人一样，通通用护理师，而且都是资深的护理师，少了很多圈里。而且我们在地震之后，跟那个中海医护技术大学合作，我们这些护理师，个个都是中海医护管理，就是那个医护管理系毕业 ，H 资料建档，怎么转介，什么资源应用，什么这些通通会一把照。所以我们医院通通用的是护理师，少了很多基本圈里的这个业务。那因为护理师有时候就是说，你让他当个管师的时候，他可以怎么样？第一个困难是什么？3班炉嘛，对不对？所以他愿意再辛苦，他都愿意做。为什么？为了要谋得什么？家庭幸福美满，第一要件嘛，床位不要被占走了嘛。简单报告，谢谢。又到 coffee time 的时间了不多说了。其实我起来是给那个谢护理长一点鼓励了。我们在花莲其实也是一样，搬山夜里1号跟2号是差一个山头了所以大家要知道。那个护理长也是一样，公卫护士的责任太重要了基层像他哪家阿猫所生的狗他都知道，何况是生个小孩，对不对？所以他很清楚
可是呢，他现在煮馒头过日子我是先劝他不要了像郭台铭说的每个年轻人都想要去煮个好咖啡就好，可是台湾不欠咖啡啊，对不对？台湾欠的是早疗对不对？你跟年轻人都去家里开咖啡店去享受，去深山去喝咖啡，那我们深山的小朋友怎么办？对不对？你还早呢，那看到你75年进去，我还以为你85年才进去，看到装扮，对不对？所以这是20-30年的那个社区经验的老人如果是老人，前辈那如果说跑去煮馒头，我们先怎么办所以还没有传承以前绝对不能退这个要给学部里长一些鼓励的那其他我就不多说，不过就是这种传承是非常重要，希望大家能够踊跃的进来。那现在就 copy time 对不对？还有15到20分钟的 copy time。好，我们谢谢梁理事长鼓励，还有说回应的这个讨论那我们接下来就是 copy time break。好，谢谢大家。